忙得很，累我。现在这去解码器测一下，累我1404拖拉机。来，先找这段接口。看这个车啊，如果说你把上边全部看一看，看它这里边全部都没有这段口，包括这边里边的也是没有，这里边也没有，它里边也没有。你说找个这段口多累？看看这能难倒修理工。来看看，找了半天，这里有个藏一个，所以说呢，这个接头藏的还是比较深。来，拿出有，到这高。来，你让他怎么弄？来看一下咱们做出来的东西，直接给他电头一弄，再也不用跳线了。出来把 OB 的解码器拿过来，插上检测，这不就 OK 了吗？好，弄插上插。你说让一个修农机的没事天天在那跳线，跳的烦不烦？这一弄多省事。好了，不管啥解码器 OB 的口同样的。来，现在解码器进，来看一下它上面电压，看这里面6 2.4 14 2.3，是不是？16号脚 2.5，那这上面电压都对了。好，这下咱们这边人快不如家伙快，这是咱们这里的一个谚语。你看这么一弄，不就 OK 了吗？所以说，提醒广大的所有的雷沃的咱们的司机或者你维修的过程中，一定要记得插上咱们的插头 ，OK， 它就可以诊断了。来点着它就会自动识别，自动识别以后，这给修拖拉机是不是友好多了？来读历史故障，咱们读所有故障。好，还没有发现故障，历史故障也没有故障。那你说的加不起油是咋回事？什么都好着了吗？那返回来，那再读数据流。